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我们来测评超级战队吧，来自红空战队啊。然后它是一个辅助机器，然后名字叫做警报建立者。然后主要玩它的是声光功能啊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彼得模型频道的话，请大家多多一键三连哦。大家看到我这个租的房子里面哦，很多玩具，也是准备一个一个拍摄了哦。趁着最近那个印尼很快放那个开斋节、长假节啊、长假期啊，所以我们是准备多拍一点的哦啊。好，事不宜迟，马上开始吧。这个叫警报建立者。哎呀，很遗憾的话是以前我们是有个外包的，它现在没有了，现在只能是用这种非常简单的包装来包住。哎呀，确实是个遗憾的哦啊。然后这里它是3个机体，分别有我们的红空消防车、红空救护车、红空警车合体。这3个载体的话，已经是一个合体的常态了啊。就是说很多战队啊，或者说那个机器人都是用这3种模式啊。好，那我们把它拿出来，然后组装。因为它主要玩它的声光效果，所以那个变形可动变成了次要了啊。好 ，OK。然后这里它是在这里上的那个电池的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大家最好多买几个这种夹子。其实如果看到这种开关，然后旁边肯定是有螺丝或者有这种开关，然后把它摁在这个白色哦。就可以看到上电池的地方了。OK， 2个小电池，我上完之后呢，我就要还给这个空调开关，否则到时候那个室友会投诉啊，邻居会投诉啊。OK， 然后一个插一个圈，圈的话就是开。也看到有声光了，有可能电池比较弱哈。OK， 没关系。那我们把它这3个载体先展示吧哦。那我们先把它装消防车形态吧。大家看到这些灰色的凸，然后把它塞下去就好了啊。把这个灰色的凸塞下去啊，左右两边都是这样子。那啥贵是贵啊，但是它这个质量确实会比较好啊。OK， 把它这样子，然后我们还准备卖这个477仪器哈，所以这个是国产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但已经做的也很不错了。这个现在这种叫 FM 底盘，有机会我们也可以做一期477，因为其实我有很多在国内。而且我还自己买了个非常大的跑道啊，喷水枪、搓煤球。大家看到这里，哎，这里应该给老鼠或者被什么东西损坏了啊。
然后这里兔毛结合啊，其实确实战队也没有说明书了，这个眼见为实的东西就直接安装了，但是还是不要用蛮力啊，因为你永远可以相信万代它的开模精度是可以的，而且现在都2024年了。OK， 然后打开声音效果，它就会重新有声音了哈。好，看看我们的这个消防车，这个其实有点像高科技，有点不伦不类，但是他说消防车我们消防车嘛，好啊，把东西，然后这里可以打开。OK， 但当然可以跟那个轰锋战斗可以换手换脚嘛，这几很简单，这种卡扣对不对啊？ OK， 就这样子。马上他们的紧急合体 ，OK， 然后我们的警车没什么可动性，救护车 ，OK， 马上合体，合体非常简单，把这些收起来，然后一拉就可以变形了。我觉得大家看得出来了哈。 这样把手抓出来，大家看到这个就相当于手了哈，这里有手指啊，非常简单，这样的道理，显得有仪式感，把头拿起来 ，OK， 就这样，我们的警报建立解救合体完成了哈。这里有些氧化，我到时候回国处理一下。 出完吧，我现在对修理玩具和那个保养玩具比这个分享测评那个更喜欢，但是测评分享可以跟他交流意见嘛，所以这个也必须做下去 ，OK。就刚才讲的这种可以换手换脚，这种直接插进去啊，比例就没有了啊，只是玩它的。 生效 ，OK， 那我们把它取出来，把借的电池还给人家，有借有还。OK， 那非常感谢大家喜欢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皮特模型频道的话，请大家多多一键3连，大家的支持是我们拍摄视频的动力。OK， 我们皮特模型频道祝大家好运，拜拜。